小赛罗得到了一台十分神奇的机器，无论把什么东西放进去，第二天都会变成双倍。你们猜，小赛罗会用这台机器做什么呢？贝利亚这个老六又是放了什么东西进去，把自己搞成了这个样子？第一天，小赛罗放了一个排球进去，结果第二天得到了2个排球。小朋友们开心极了，有了这台机器，以后就不用担心没有玩具了。小迪家放了一套肯德基豪华套餐，到了第二天，居然真的得到了2套肯德基套餐，真是太赞了！有了这台机器，小朋友们再也不用担心汉堡不够吃了。如果真的有一台这样的机器，你们会往里边放什么呢？你们一定想不到贝利亚这个老六放了什么进去。咱们接着往下看。这天晚上，贝利亚从这里路过，走着走着，突然下起了大雨。贝利亚为了躲雨，居然跑进了小赛罗的双倍机器里。本打算今天找赛罗决斗，没想到下起了雨，这可真是太糟糕了。这雨怎么下个没完啊？我都有点困了。由于雨下的时间太长，贝利亚居然在机器里睡着了。结果到了晚上12点，机器里居然凭空出现了一个奥特曼。你们知道他是谁吗？这么快就天亮了，快去看看赛罗起床了没有。你们猜我看到了什么？居然是小赛罗一个人在这里玩。如果我把小赛罗抓住，赛罗一定会向我投降的。这个贝利亚真是太讨厌了，我们来给他安个猪头。小赛罗，怎么一个人在这里玩啊？快跟我走吧，叔叔请你吃肯德基呀！你这个贝老黑，我才不相信你，你上次吃汉堡的钱还没给呢。小赛罗，既然你不乖乖的听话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贝利亚一看小赛罗不上当，就强行抓住了小赛罗。正当他要离开的时候，一个神秘人站了出来。你这只怪兽，快把那个小朋友放了！你是什么人？怎么感觉这么眼熟？你们认识他吗？我是贝利亚，居然有怪兽连我都不认识。什么？我才是贝利亚。哦，对了，我想起来了，你是以前的我，我变黑之前就和你长得是一样的。谁和你一样了？我哪有这么黑？看招！我知道了，你一定是赛罗变出来故意整我的。这是什么情况？贝老黑和贝老白怎么同时出现了？就在小赛罗疑惑的时候，奥特之王来了。你们2个不要吵了，贝老黑，他不是赛罗变的，他是另一个平行时空的贝利亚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小赛罗，你得到的那台机器其实是个时空传送器，能把另一个平行世界的物体传送过来。贝利亚在另一个平行世界并没有黑化，他和奥特之父是最好的兄弟，不仅打怪兽立了大功，还做了赛罗的师傅，是人人敬仰的奥特战士。想不到另一个平行世界的我这么厉害，如果当初我没有堕入黑暗就好了。要是那样的话，我现在就可以和大家一起吃汉堡，一起玩游戏，说不定也可以成为受人尊敬的奥特战士。你不要灰心，你从现在改邪归正也不迟。如果你只做好事不做坏事，小朋友们也一定会喜欢你，给你光的。这时候传送门那边又有了动静，居然是平行世界里的奥特之王传送过来了。贝利亚，我是来接你的。赛罗说你刚刚打怪兽的时候突然消失了，原来是被传送到了这里，看起来和咱们生活的地方果然是一模一样啊。其实也不是完全一样，比如这个家伙，在咱们那个世界就从来没有出现过。我还真的一次也没有见过这么黑的奥特曼。你们有人能告诉我这个黑乎乎的家伙叫什么名字吗？如果谁说得出来，我就让你挑一个奥特曼给你做1整年保镖。